了提供植物人更完善的安养环境，创世基金会从民国的82年开始就募集发票，鼓励民众捐发票。但近年来，随着不少的店家实施了电子发票，实体的发票在募集逐年衰退，就将近有40%哦。为了推广创世的爱心码919，让民众使用这电子发票也能够轻松捐，这一天跟超商业者以及幼儿园合作，邀请到了小小朋友担任小店员、小小足球员，也呼吁民众踊跃捐电子发票。小小朋友化身为足球员，将瞄准创世电子发票捐赠码919球门，架势十足的抬腿射门。小小足球员们尽情展现活力，希望民众踊跃捐发票，帮助植物人。我目前的服务的对象跟家庭，其实超过了300个家庭了哈。那长年来，我想发票对创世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资金来源，大概占了我们1到2成的这一个重要的资金。但是因为电子发票的问题啦，所以我们这几年其实发票的回收状况可以说是逐年下降。每个人每一天都做一件好事啊，一天就2000多万件的好事，台湾会变得多美好，对不对？然后你看，我们就从捐发票开始啊，帮助那个帮助创世基金会啊，让世界更美好。为了鼓励民众踊跃捐赠电子发票，创世基金会这天和便利超商、幼儿园合作，让小朋友扮演起足球员以及小小店员，在帮客人结账的同时，在大人的协助之下，询问民众是否要捐赠发票。透过扫描条码或是输入爱心码919，就能够轻松捐出电子发票，让暖流永流传。以往我们可能习惯性的是把发票可能随手捐爱心箱，或者像我个人，我是会捐给庙。那今天来刚好遇到了有这样一个爱心的活动，原来这个发票对植物人来讲，他们也是很需要的，是他们经费的来源之一。这样，那我觉得我们也是可以回家的时候啊，像我有小我在幼儿园，我就可以告诉小朋友们，他们回家可以告诉他的爸爸妈妈，记住这个爱心码。您在做实体店家消费购物的时候，可以直接告诉店员，我要捐赠919给创世基金会，或者说可以索取我们创世基金会所印制的爱心码919的这个文宣，或者说贴纸，随身携带，在消费的时候可以出示来告诉店家，或者说在云端购物的时候，您可以输入919这个爱心码，一样可以把这个电子发票捐赠给创世。创世基金会表示，台中地区总共设置2000个发票箱，平均每个月收到大约20万张的实体发票。随着使用电子发票的店家和民众越来越多，收到实体发票逐年衰减40%。希望透过活动宣导，加上在各通路张贴爱心码贴纸，让顺手捐发票、救救植物人的口号不再只是喊喊。有医疗，有医药，植物人。谢晨专台中采访报道。